配车有配车，没喝酒。你先洗我一下好不好？车子先洗我。脏啊？没有啦。哎、你撞到又给人家要。我刚刚停在旁边啊。没有，可以主动联系他。对啦，你们留个电话吧。对啊。什么的？好像也留。这都可以看。还是直接叫交通队来帮你们处理。处理怎么样？车祸啊？不用。啊？不用，没事啊。我赔，看他要赔什么，我赔是吧？不是他车祸就先登记，他们会帮你们通知啊。哦，没关系。你就说不小心撞到他的车就好了。我会问你们说这些是在干嘛的吗？那你们就一张张查，那绝对都没问题。真的吗？对，真的啊，那都是我姐的啊。我只能这样查了。啊。这一查一定知道。对啊，所以我没有必要骗你啊。你这，我老实讲，这有赚多少钱？你是帮别人吧？山洞三幺呼叫。好了，我们查一下。好 ，OK， 没事，你查。我可以拿手机吗？可以。你有一张卡被通报警示了。你坐这边。门锁同仁执行巡逻勤务时拦查可疑车辆，我发现车上有许多张提款卡已存折。经询问蔡姓驾驶人却无法交代清楚它的来源。经详细查证后，发现其中的一张提款卡已经被通报为假投资的警示。旋即联系被害人确认后，将蔡男依照诈欺罪嫌移送地检署侦办。